很多年前呢，这里有一个老王哥，他专门帮忙叫姐姐，很灵的。萌萌叫阿刚，我一定很尊重你爸的嘞。他都这么一把年纪了，你们还让我搞他？妈妈就走啊！他被两三个人追。哎，一个 give forty number 呢？在新加坡这叫 fire， 你就分手吧。 我不能，你有没有钱？我有，但是我不想借你。钱啊，算了，这个有债有人赚，有什么比我嫁入我们高家更危险？七二五三没错的，七二五三是不对的。二幺二幺二三幺三幺，只能过一次，很麻烦嘞。再放菜，放菜，放菜。喂。